功夫成聘是怎样的？以净土宗来讲，从功夫成片，功夫成片是最低的禅定。功夫成片是点的，不受外面境界干扰，古德所谓自己做得到主，这种是刚刚开始做得到主。六根接触六尘境界，不会被六尘境界扰乱，这就叫做得到主。换句话说，我们六根眼见色耳闻声鼻臭香舌尝味，在接触境界的时候，不会被境界所转，在境界里面不会生贪嗔痴慢，不会生七情五欲，这就叫做得到主。各位知道这种是最低的禅定，就是我们功夫得力了，净土宗里面讲的功夫成片，这种功夫就肯定往生。我们要记住，如果我们根尘相接触，还会受外面境界影响，人家赞叹我，我好高兴，骂我几句就发脾气，那就不得了，那做不到主。境界风一吹，你马上就动摇，这样的人念佛不会往生，一日念十万声、二十万声佛号亦不会往生。为什么？功夫未成片，就是功夫不得力，很重要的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也可以扫上方的 QR Code，就能收到最新影片通知哦。